哪儿来吗来的呀？你妈这不扯淡吗？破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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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我破你个头破点！再见！操！摸完了吗？嗯、啊？结束快了吧？睡醒了吗？睡醒了，早醒了。话题幽梦说，晚上还看了看小姐姐跳舞。这手机怎么老打不通啊？话语幽梦说，哈哈。哎呦，你可真帅。没有。我，你看我这输入法卡在这儿就很烦，你知道吗？嗯，吃早饭。嗯，打完这局。行。睡不醒的小蛙说，身法鹅。那可不是，一通瞎鸡巴蹦，活了。完了，我玩不了。顺软打了个战力，你看。那个，你打完喊我一声啊。嗯。新手玩的是啥呀？熟练，熟练玩的是大师，大师玩的是。熟练玩的是专业，专业玩的才是大师，大师玩的是传奇。我滴！欢迎几名泡沫茶光临直播间。这这一上也不太够啊！大文豪梦龙说：“新手到入门。”新手入门，熟练专业大师，对吧？五个段嘛，我没记错的话。嗯。要不是打单子，我肯定拿狙跟他教育他。大文豪梦龙说：“专业熟练大师，新手入门，欢迎防腐剂，小心点，放假时间光临直播间。”刷枪的熟练度有啥用？蜘蛛魔说：“刷枪的熟练度有啥用？”我也以前也是他的孩子，他蜘蛛玩的可好，刷枪的熟练度啊！来，我给你看一下刷枪的熟练度，就是这个用。你看啊，牌面，对，牌面，牌面没有问题，刷了一溜，看起来多帅。几名泡沫茶说，嗨，666666666，我跟你说，我的打野就是跟蜘蛛魔学的，一首老蜘蛛出神入化。哎呀，哎呀，哎，那个地方他大文豪梦龙说，每天都有人问打职业度有什么用？为什么会卡？啊，这不是，哎，这正常。大文豪梦龙说，日常咨询。对，日常。睡不醒的小蛙说，想看蛾子去个人竞技刷熟练度。那不是刷熟练度，那个人竞技打完这个号的 KD 就已经毁了。你让我开我那个号去打个人竞技，碰到的都是些啥嘛？都他妈是打职业的那帮货。十三，你干嘛去？对，咱不要先回去吗？我觉得昨天你们打我打得可开心了，真的。车发乱叫。大文豪梦龙说：“各进复活点，你都出不了。”叫冰糖葫芦。那不至于，那不至于。好的，好的，路上慢走啊。嗯，慢。到了，报个平安。欢迎阡陌星空李宇光临直播间。欢迎李宇。这四方轮回在这儿呢，我还找你啥呢？哎，又是一箱头，死不了，很尴尬。冰糖葫芦。哎，对对对，你说这个，你们那里的冰糖葫芦都是怎么叫卖的呀？
就是这么叫的呀。我们这是长街酒汤呼噜，冰汤呼噜。我们那儿就比较正儿八经。我吃啥呢？2852-6284光临直播间。酷乐儿香梨。睡不醒的小蛙说：“吸溜吸溜的。”我看看一把团队经济加多少，是不是团队经济可能加的快呢？快不了多少，团队经济。打很少的。对，特别少。等一下，等一下开，等一下开，兄弟，等一下开，我去拿个外卖，是吧？这加475一局啊！拿外卖去了。团队加的太少，你团队打人身上两三枪他死了，你打的生化身上一梭子他都死不了，这个是差级。嗯，说完。半斤炫完了，不是半箱。梨吃完了，你知道炫砂糖橘上火。天末星空，李宇说：“镭射活动在哪？”在这里，你看啊。你还挺聪明。游戏商城。感谢小心点，放假时间送的一个办卡。话语企鹅说：“谢谢防腐剂的办卡。”感谢防腐剂小心点，放假时间送出的办卡 X 一。你看这两天你也不跟我说话。欢迎逆影阿宝光临直播间。雷射就在这里，抽奖这里，商城旁边有个抽奖，就这个就是。左轮能加消音器吗？给你看一下它的动画吧。天末星空，李宇说：1200全出。嗯，差不多，但是我不太建议你抽啊。太他妈唠了，什么玩意？如果你号上的皮肤很少，或者说没几乎没有的话，我推荐你，你要真想抽奖的话，我推荐你一个动力机车就算了。其实性价比最高的还是这个暗黑铠甲，虽然你们老说它丑。大文豪不能说1200是脸特黑了。对，脸特黑。552其实我觉得是最划算的 ，VSK 552还有103都能用，都算是 T 级别的枪啊。暗黑铠甲还有表。欢迎酷酷的大 Q 光临。末日审判 AK 看个人喜好 ，AWM 可以 ，M4 拉胯，首斧拉胯，两个 pass 掉。重虎呢？这个咖喱可以。说主流枪。对的。暗黑铠甲这三把枪都是主流枪。天末星空，李宇说：“来了来了来了，552玩不过来。”对他只要不掉线，肯定。然后这个三把掉线，咒虎呢，咖喱手枪表都可以，味儿算了。动力机车 AK 看喜好 ，USP 可以，手表可以。这两把掉线真的太。维克托也可以，就买一件不太。动力机车，我现在就想要个维克托。镭射镭射除了手表，三个全他妈拉胯。来了，兄弟们。奥姐开吧，雷射下边那俩粉，那个粉红萝莉好看，不好看，粉红萝莉真不好看，咱不开玩笑的说，粉红萝莉真的不好看，我以前也以为好看，自从我用了之后，我喜欢那汤姆逊，但是汤姆逊已经没了。安娜呢？我当时就是想抽粉红萝莉的安那个汤姆逊。你们这是在等谁？不等呀，奥姐开吧。你啊，我房主、啊。大文豪梦龙说。暗黑铠甲我4/3，我就只有103，因为我那会儿打103就还行。然后感觉 AK 比那个你想552也可以的 ，VSK 也不错，表也不错，这四个都可以。所以说真的，你要真想抽奖，推荐你暗黑铠甲，真不错。我当时抽那个末日审判大文豪梦龙说，只要不是年轮没出 M4， 其他给我都要。年轮是哪个呀？我大文豪梦龙说鸟居哦，鸟居也不错的，挺帅的，是吧 ？VSK 啊！欢迎 DG 是我男神光临直播间。
感谢睡不醒的小外送的一个小画家。谢谢小外的小画家。感谢睡不醒的小外送的一个小画家。感谢睡不醒的小外送的一个小画家。感谢睡不醒的小外送的一个小画家。你们是不是卡鬼？不是，你们是不是鬼？谢谢小外的卡。感谢睡不醒的小外送的一个同心卡。不知道呀。感谢睡不醒的小外送的一个同心卡。哎，感谢睡不醒的小外送的一个小画家。要不要退了重新定一下？太还傻逼了。你也卡家里用啊，是吧？我也卡。好，那就不是我电脑的问题了，是游戏的问题。什么游戏？那个人。谢谢小外的两张同心卡。同心卡可还行。欢迎 WY， 记得按时吃饭，光临直播间。欢迎按时吃饭。哎呦我操你大爸，别卡了！真的，别逼我套猴子，行不行？欢迎季森宇光临直播间。我想退了呀，兄弟。退吗？这谁顶得住呀？我连 ESC 都切不出来啊！啊，你卡加载了是吧？对，我卡加载了。啊，那我没有，有一个人在跟你卡加载。念到第二局我加载进去了，还没复活呢。哎，还有多少人？还差一个人。大文豪梦龙说：“等着吧。”哎，这真的恶心。真的，房间满了，房间人满了。是真的傻逼，我还能听到打枪的声音。大文豪梦龙说：“进不去，这局结束就恢复了。”对，不是这局结束，是这个人满了，他就好了。好了吗？没有啊。哎，你上次卡加载卡多久？哇，进来了！进来了呀！应该完美完美，这把打完就好，第一把完了就好了。哇，贼恶心！那什么事都能让你碰到，你说你这，你怎么那么黑呀、啊？成功了，朋友们，我成功从牢狱当中放出来了。你记不记得咱们上次玩 Super People 的时候，我那卡建模卡在牢里了？得亏我那把这个瞬移大师我出来了，不然我就没了。我觉得你那个时候应该比我现在还要难受。就那些人在我面前跑来跑去，没有人进来看我，因为那没有门，他们就没想过那里边会有个人。楼笑一点，光临直播间。欢迎温柔笑一点。感谢睡不醒的小外送的一个小画家。谢谢小外的小画家。感谢睡不醒的小外送的一个小画家。感谢睡不醒的小外送的一个小画家。感谢睡不醒的小外送的一个小画家。我感觉这个机器人播报有问题，它报不准。感谢睡不醒的小外送的一个小画家。感谢睡不醒的小外送的一个小画家。感谢睡不醒的小外送的一个小画家。送了多少呀？啥都没出。今天不是大白鹅了，今天是大黑鹅。我操，刘大没人跟我抢，呵呵，好真实。但是这把通关很难，还是。谢谢小白的小画家。小姐出来了。下去吧你。哎，我。怎么了？没进来。要不你上这个号刷吧，企鹅。怎么了？我又
闪退了。又闪退了，我操！你那怎么了？行。折射温柔笑一点说：“我给你刷我的背包礼物。”好呀。怎么着？我觉得那退不了了，兄弟。咋回事啊你？不知道呀，我也傻了。那我把这个号给你发过去啊。欢迎小月认识们光临直播间。我想想啊。大文豪梦龙说。啊，这上次闪退是因为 OBS。 那我再重开一下 OBS 啊。欢迎河南伟平音响器材有限光临直播间。欢迎 Mighty Zero 光临直播间。我也傻了，梦龙，这个很尴尬。大文豪梦龙说：“蹦不住了。”哎，怪我。小月认识们说：“这个、我也没想到。”眼睛不好，想要个手机。我都有点想重启电脑的意思。今天不知道怎么了，这游戏都特别卡，我也是。哎，我给你发过他的号吗？你刚刚不是给我发了吗？我说那个谁的号，鹌鹑的号，你上了是吧？你现在不就给我发了鹌鹑的号吗？我已经给你发了，我傻了。有需要帮忙的吗？我也帮你俩刷，反正我号无所谓了已经。有啊，小歪的号。刷枪。103。也行啊，要不我帮你们刷，反正我现在玩到下午。行，我给你发的，我等我把这个号登了之后，我给你发。我退游戏了。我还开着个 Apex 呢。对，进第一关的门直接黑屏了，然后游戏就崩了，就没了，就不见了。就很他妈傻逼。我重启一下电脑。好，这连着开俩游戏特别卡，就。小薇，我让奥姐先给你打一打啊，你们今天这边比较多。我给你看一下小薇的号。那很奇怪，设置我也没动过，这个机子吧，它的 Windows 系统我也没更新，就跟以前一样。傲雪宁寒树说：“重启了。”好，打 AK 也遇到这种情况。欢迎万仞超宗光临直播间。这种 bug 和枪有关系？对，游戏优化，哎呀！傲雪宁寒树说：“网吧连开两个游戏就卡。”正常。欢迎防腐剂，小心点，放假时间光临直播间。欢迎防腐剂。欢迎习惯火逍遥光临直播间。欢迎逍遥。感谢习惯火逍遥送的80个粉丝荧光棒。傲雪宁寒树说：“下午再玩 Apex， 还得再重启一次。”鹌鹑是要刷什么呀？欢迎在座的各位都是单身光临直播间。你感谢在座的各位都是单身送的30个粉丝荧光棒。谢谢逍遥的荧光棒。傲雪，你微信啊？欢迎哦，爱他爱他光临直播间。
七哥、啊、找到了，找到了。死了呀，好了。哎，鹌鹑要刷哪个枪啊？咖喱呀、啊、咖喱是吧？嗯， OK， 我那个准确都已经调好了，你就改一下那个速度就可以了。他说咖喱跟 AK 都可以，然后一背包 AK， 二背包咖喱。你玩 AK 记得摘一下套，摘牙套，摘一下套。啊？记得摘一下套。然后我装上刀子啊。对呀、啊，人麻了，真的麻了，哎。今天早上连着闪退这么多次，你刷的是哪一把？法莫斯。行。在座的各位都是单身说，大蛾子中午好。我靠！我靠！好卡呀！我怎么上号也卡呀？中午好呀。大文豪梦龙说，法马斯。好的。开路，开路，开路。不同模式武器熟练度、成长速度不同。部分模式不增加武器数量。好嘞，这个号有小位好友吗？好像没有哎，我加一下。对，行了，我登录中。鬼，欢迎陈尼玛17969光临直播间。我加你了，我加载中。嗯，好，中午好呀。行啊，要是我再闪退，你就别等我了。再闪退，你们就接着打，然后。我把电脑重启一下，好，自己再开一局试试。听话。嗯。刚才有个人加我。加你，然后呢？让我去问我去不去抖音。嗨。不签五百万之前还有可能。对呀、啊。你问他出违约金吗？违约金200万你出吗？你出我就去，好吧？是吧？你这边把200万打我账上，我立马就跳槽。哦，爱他他爱他说，点关注了，666。这八颗星星，我操，这咋刷的？来了吗？我好像没看到你。蛾子。啊？天哪，卖肾气的你，你还敢乱跑？二姐好了吗？好了，我先把声音调完。你说什么？我说你天哪，卖肾气的你还敢跑到抖音去？就103是吧？别的没有。打局团战，吃饭去。我这直接给他说了，关天了，违约金200万。你为啥教我？逍遥，你来吗？我等一下，我要先吃饭。
那你是吧？打局团战。欢迎香槟组组长光临直播间。那我就开了。他以为我是全工会，你知道吗？不可能去的，我也不喜欢抖音。抖音福利也挺好的呀。我不喜欢，我不习惯在那个上面播。我可以，我可以，我。我可以发那个视频在抖音啊、快手上面。闪退！你闪退怎么没事？闪退，求了呀！闪退，白给了呀，兄弟们！啊！全白给了呀！走吧，你接着打，你接着打。这第一把直接白给兄弟。不是你们俩这……你看是你的问题。对，觉得是你的问题了，就这么多人，我觉得还可以。那我怎么好着呢？你为什么不闪退？哎，不用挣扎了，没了没了，杀不了了。咱电脑拉胯呀！那就别开门了，那就在这刷分吧。这个可能就玩不太去了。我觉得可以，兄弟没有问题啊。我正好再刷枪。大文豪梦龙说：“打着吧。”嗯。别开门了，搁里边刷吧，我他妈刚一。我肯定，我肯定打着呢。大文豪梦龙说。好不容易能打，对，好的，那就我打你的号了。欢迎他们俩那号人光临直播间，不太着急的。欢迎昵称点点点光临直播间。没开，刷分刷分，没开门刷分吧。没问题，兄弟，干得漂亮。太杂了，机关枪太烦太恶心了。妈，四个钢铁没上来，就这个地方。神秘查岗人说，阿娥。霍心啊！不行，我不信这个鞋，我也再试一下。霍心啊！欢迎夜点万里摇曳光临直播间。霍心说他在努力起床中。他昨晚他妈跟老板干到两点多。不开门，看是僵尸刷的分多还是咱们刷的分多？幽默不也？兄弟，分不分的不重要，我只想刷熟练度。那400多攻击力刷熟练度很快，僵尸刷分高、啊。神秘查岗人说：“你们几个人呢、啊？”怎么样，僵尸哥？就我一个，没事啊，就随便打。他们全闪退了。刷一点嘛，你现在400多分，你刷熟练度400多攻击力，刷熟练度很快的。他们全闪退了，这目前就我一个。好打出3000了。大文豪梦龙说：“当然奖励多。”对，当然奖励是挺多的，就经验啊、钱呀、啊、什么都多。这个前面等会儿被套死。门开都别走就行了。神秘查岗人说：“都别走，都别走。”我马上来。好。那人把门开了，退。我进来了。只要不进去就行，不进去就行，去拿那个点就。一会儿僵尸的复活点就换了，就换成咱旁边这个门了。只要不捡钥匙就没事儿，都别走就行了，没事儿。只要不捡钥匙，他不会换的。阡陌星空李宇说：“等压不住了再走。”在这守吧。他妈的！对，在这守吧。我们上次开过，绝壁换复活点，想都别想。只要你。只要开了门立马换复活点。欢迎陪你十天光临直播间。跳下去他才会换。咱搁这边这个拐弯这手吧，搁这边这个拐弯这儿。等会儿我换一下鼠标。欢迎大文豪梦龙光临直播间。鼠标速度有问题，我明显的能感觉到慢好多。来，拿二楼手。我操！我背包椅子全是狙啊！昨天不是你装的全是狙，这打去了吗？这守不住了呀！刚看见我三个，除了加特林，全是狙。昨天在运输船上你们暴揍我，你忘了吗？哦，想起来了。啊？请问欢迎 XJQ8203 光临直播间。啊？刷五分钟。
四分钟呢。不知道，你要打到第几把这样开的？我这第一把，你们先开一把吧，我把这打完不想退，再刷呀。我也第一把，刚进来了没退就行。那就打嘛。啊，要打完这关，打完这关。别用红弹。这钢铁好蛇皮啊！我操，这个走位。不对，不对，不对，很不对。干啥？掉了。掉了，对了，啊？又掉了，不是咋回事啊？你们两个，好家伙！欢迎夜雨四叶草光临直播间。哎，不得不说，刚才开门那人的那把枪真帅，我现在拿着呢。钢铁来了，钢铁来。我是手枪，兄弟们，你们加把劲儿行吗？我也是手枪。我操！天落星空，李宇说：“今天应该玩的人太多了吧？”这他妈就不想让我打。不应该呀、啊，玩人太多了也不会这么卡呀、啊，他们怎么全闪退？又没子弹了。这块就守不住了。秋欢，你呢？啊？你呢？这块守不住，咱们几个。我回来了。你重新上号了吗？上号了。应该试试，我刚又闪退了。本来进来了，打了会儿没事，然后就第一关开门，就倒计时还没结束呢，就卡了，然后闪退。每一块咋回事儿啊？这是。这鬼也不太。扭头。欢迎秋生镇1229光临直播间。哎，这鬼也不太。秦欢，你那个圈为什么这么大呀？秦欢。后面点就到了。大文豪梦龙说：“我是一三。”游戏优化问题。一二。怪我就说你的圈怎么这么大呢？哎，这破游戏，我跟你说。欢迎阡陌星空李宇光临直播间。欢迎李宇。嗯，我操！我按 B 键把枪给丢了。这，得了。这僵尸也不太行啊，这都让咱过来了。我操 ！AC 了，咱把狙到 AC 了。我拿把大狙到 AC 了，我操，真俗气。神秘查岗人说：“你们本来车上几个人呢？”就三个呀，就我跟秦欢还有傲雪，就我们仨。欢迎0077533。他们俩一进游戏，俩人叭叭都闪退了，这他奶奶的，就是剩我一个了。可能是性格不，游戏不给你们玩。滚你的！好，修不动了。本来就我们三人，然后一会儿少爷也来，那刚好五个人。少爷吃完饭就来了。欢迎85785DGHH光临直播间。欢迎85785。有些不听的呀。我操 ！AC 瞬间掉了呀。这么多人在那卡着，你看这么多人在那卡着。神秘查岗人说：“浪费两发榴弹。”浪费啥呀？人都快没了。欢迎萌萌的祖师爷光临直播间。有多少人在那个桥上卡了？这目测至少得有20个左右。啊，我这是有点吹牛逼了，好吧？15个。哎，根本没有人听指挥啊！桥上一半在后面。飞机人打死活该。他12个人有机会上飞机的，3个鬼是挂机的，真的抓的就5个。
河西，赶紧上号试试。后面直接走，我再帮你们架。后面直接走。他在闪退，有机会上来。别打那个里面的，别打那个里面的。神秘查岗人说，昨天21个人通关。不冲就别打。你人多通关都没什么事儿，完了七个人通关多刺激啊！太打，打出来五个终结者是不是太精了？还打啥呀？对，没问题。难道是因为我今天没练枪？欢迎放弃治疗666光临直播间。谁打的火？谁打是怎么样？他觉得自己死全家。提醒我狗逼，赶紧练枪去！他妈恶心！夜雨四叶草说：“我这秀。”我们二姐。他觉得自己抢不到榴弹。欢迎二宝船长光临直播间。这不纯冤种吗？主要他抢的榴弹他也不会用啊，我操，就老瞎放榴弹。打火烧，兄弟们！打火烧不给怒，打火。没来，别烧，没来别烧。装爹了吗？出来！回来了，这边拍的回来了。走，没有会玩的妖姬直接走。会玩妖姬这把已经没了。小歪呀、啊，你刚说那个一个钻粉一把枪太贵了，没有人愿意刷的。万一我看到你发的消息了，那玩意儿太他妈贵了。走，乖小，我帮你们看一下。乖小，不用。别回头。我的价给的很便宜。别回头，跑最后的，别回头，直接拿刀走，追不上来。刚逼了。没子弹。几个钢铁了，还打呢？两个了，快三个了，两个，大绿巨了，快了，快走，那点大绿巨再死两回。听话。应该还好，这么多人。小外跟我说是一个钻粉一把枪，是不是太贵了？傲雪凝寒树说，我同意，100块一送一，爪子刀和小刀见效。你个滚蛋吧你！榴弹！欢迎防腐剂，小心点！放假时间光临直播间。榴弹都让他们用没了，用啥榴弹？哦，转角不用榴弹。这不用转角，就差点就砸上了。棒了哈！炸的！3000分，好家伙！鬼贴过来了，我才用的吗？这一个雷扔的，真好啊！转角，三只鬼贴身上了都，我操！法把子是真难刷，我来了，你几个人？一个，有一个终结回去了，炸，这才是得加多少？走，来了，把咱四五百有点少，我刀还要拉，别打板，拉我。去你妈的吓我！你是不是吓我？走，吓死我了！我操！还喊我盯着小地图，想晕我，狗贼！这一波细节拉满了，这要变一个了吗？哎，这么快乐！哎，真的是不想骂他们。我来了，各位。来了。我先说好啊，伙计，我今天来看吧。如果到时候人都要撞车的话，只撞一次不退的那种啊。我这打单子呢，给人家刷熟练度呢。就等会儿，如果说到后边人多的话，咱就试着撞一下。OK。你赶紧上号，看看你闪不闪退。今天他们都闪退了。他妈话呀！我操！然后上号是。对
对对不起，我错了。我就说，油弹别用了，看一眼你闪不闪退，没有盾机器。他俩都闪退了，我都吐了。大文豪梦龙说，撞车很正常。对啊，但是撞不到就算了嘛，就开刷嘛。欢迎12816796932光临直播间。我操，这榴弹这么使啊！欢迎大文豪梦龙光临直播间。箱子后面只能这样打，箱子后面两个钢铁呢？箱子后面能透啊，兄弟，你开枪能透。啊，杀完再走，杀。回头回头，杀完再走。清管道呢？记了，这把记了。榴弹最后清管道啊，一开始用的太多了呀。记了就记了嘛，我是来刷充电的，我又不是来上飞机的，操的个东西的。说啥呢搁这。欢迎梦龙。打右边的风扇，打左边风扇干嘛呀，打右边的。今天玩的时候有一个人。我说他来我直播间的，他说哎原来这是组队的呀、啊。说你上飞机了吗？给这两边铺上吧。他说我是来刷圈的，我不上飞机。操操操！后面后面后面！扭头扭头扭头！他们不配让我断后。榴弹别这样用啊，我先别走了。走了，但是四秒他们就可以动了。火丢个火丢个火，谁还身上有榴弹，炸一下子，炸机关。不能炸。哎不对，最后一个好友怎么一个都不在线？我干嘛呢？打单子的呀，还没上号。回头回头，有榴弹的回头。欢迎草野四季光临直播间。一个都不在。哎，打把手算。枪忘换了 ，M3 直接跳的。榴弹这帮傻逼，坑死一个算一个。他没了，那这把赶紧破了吧！破了开始炸一把。就这点逼人还能守住喽？今天怎么都得刷一把枪出来？一个人。啊，加个雷他也守不住啊！法马斯，我刚看见了，阿哥打法马斯猛输。这那要刷法马斯呢？一个法马斯，一个 R 五 R R G P 那把枪，其他的枪都满了。傻逼没拿榴弹，就那一把枪，手枪多少钱？对呀、啊。好家伙！刚我在听你 R 五，一雷是那小手枪的，坐这儿，这没反应过来，我操！就剩一个了，我告诉你，怎么会拿到一个呀？阿哥最近在努力赚钱。哎、打中午12点的。20几秒了都扛不到人。阿哥是上个月的工资给阿哥发了102块钱，102.75块。阿哥人都麻了。哎，你有钱的是这个月，不是上个月。这个啊、我前三个月加起来不超过200块钱，是这个月是、啊、是有这个月是多，但是你想想我三个月，我这个月的钱补前三个月的电费，好吧，我电费1200。啥电费1200？我这么狠、啊？
三个月的电费，不对，一个半月的电费。那也够狠的呀！我空调二十四小时开啊。他这个解方法是稍微快点，一枪两千八。哎，我的画面怎么突然糊了一下的？怎么回事？是还少一个人，我操！好像吃伤害的。我宝贝儿，我发现这游戏充钻不进枪，他妈飘毒不充别打，你真他妈了个急死了！送人头去了。就是那个局里面有传奇的。欢迎用户89016424直播间，没有一个成绩的，你就给他刷一个，就是咖喱跟 AK 你跳一个好吧，不冲不打，不冲不打都可以刷咖喱了呀。嗯，跑了跑了，那俩人干啥呢？跑跑跑，太打火，快跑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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纯纯犯病是不是？人家的 AK 点了，我去，三发三个爆头。你的呢？远点，那个不打，你能不打？你看这方马斯，这嘎嘎爆头，好家伙！他跳空中给他爆头的。我真牛。有个冤种就掉下去了，单点，我天！完了！这个冤种没了。哎，我差点掉下去。好像来了，那还有几回合？我那还有两回合。这现在第三回合，我刚开。再见再见再见，我错了。哎，我就寻思你们他妈电脑都比我好。哎，我这打团队竞技打的，我都不需要去专门去练枪了。今天我感觉强度已经够了。大哥，你要明白，你那个他妈是小号，遇到都是麻瓜。倒着压下吧，我他妈红点还不会打我呢，说这话。再压再压再压，走就完事了。那也能一样吗？啊，好兄弟，我没打排位啊，好兄弟。欢迎花花发发发发发发光临直播间。欢迎花花。感谢花花发发发发发发送的20个粉丝荧光棒。哎哎哎哎哎，花花不对了啊，我怎么从25降到了20？你低画质吗？不是。对，我计划制。花花，欢迎尼克卖萌不对，光临直播间。坏起来了，本来不是一人25个吗？怎么变20个了？我也计划。不对，出事了，出大事了。感谢咖啡的荧光棒，50个。欢迎花花，感谢花花的荧光棒。哎，对，今天要打单子，分赃了。一人分了一点儿。今天早上9点钟就爬起来了。什么爬起来？被我薅起来的。我一会儿在打团队竞技。我给那个星空打那个战令。从他这个灵敏度还挺好用，你别说。哎，我这一枪。这个更慢一点。防空镜小心点，放假时间说荧光棒主播有钱拿吗？没有钱拿呀，就是升升牌子，然后是给一些直播经验。他不是每次都有那个保级经验吗？走了就是这个东西。走免费的礼物都没有钱拿的，包括你什么夺宝那个什么鱼那个什么余粮还是啥夺宝的那个。那里边的什么赞赏那都没钱。感谢防腐剂小心点，放假时间送的是一个粉丝荧光棒。谢谢防腐剂的荧光棒。谁他妈老是打本儿？把枪往上抬一抬，把枪往上抬。往后烧一烧，往后烧一烧。窗口的往回烧，窗口的往回烧。别光打前面，直接两边打本。哎，这个巨人就很棒，好吧？啊！你打吗？你要打我就退了。啊，没子弹了，没子弹了，对不起，对不起，对不起。一百个人头了。两边窗户，瞅一眼。
我操，终结进来了！哎呀，终结倒在里头了。快跑！这终结跑得快。跑起来！欢迎你单身马光临直播间。欢迎你单身马，我他妈的怎么感觉你这名字有问题呢？我操！我喷起来，谁给我踩下去了？我喷两下枪。快！言者无心，听者有意，好吧？你这他妈不是个问句啊！你这是个，你这是个嘲讽句，新的句式。你调的低，对啊。在打，我操！兄弟。我感觉好像比我的还要好使一点。谢谢。他上面上去了。这屌毛枪压枪真他妈的。快姐啊，我跟你说个事儿。这边有两个人。就是找个刷枪那个老板，昨天晚上找人刷了一夜，那个人一变鬼就退，结果刷了一夜的那把枪还是新手。定一下管道走。老板人都傻了。欢迎二柱子 XM 光临直播间。白给喽。老板人都傻了，你知道吗？完了，昨天让你刷传奇的。我操，谁他妈打风扇呀，傻逼呀、啊！欢迎坦格利安030。我的妈耶！超载游戏他妈的，你妈的谁打？我这不开有声音还真听不见。你刚说啥？阿鹅。我说昨天晚上那个给。有人给老板刷号，然后刷了一晚上，他一变鬼就退，刷了一晚上还是新手。老板早上起来人都麻了。怎么个一个变鬼就退啊？第三回要变也退吧？不，他是只要变鬼他就退游戏，你知道吗？就时间都根本就没加。妈没了是吧？哎呦，第四回合有鬼也退啊，这他妈对啊，纯冤种嘛，这个他妈的我都没见过这么刷枪，可牛逼了这个人。可惜我不知道他是谁。怎么这么多贱人呢？他太少打死的，你们这刷被队友卖了，我操，那一枪他妈下去了，把我打了，人还没到齐呢，他妈逼风扇呢，我操，这家给我吹的，他卖了，我操他妈了个逼的，不玩呗。这个圈有点大，我调一下。这个圈我怎么这么大呢？打不动个圈是吧？这舒服多了嘛。哎呀，小狼都走了。妈呀，我跟你说的一二一二，非开一三，什么人？快跑！先打准。又在那卖吧。这。我那这个用的好舒服。不得感谢我，我这一个瞄准镜。拯救了你荣耀枪王的梦想，你不得给我刷个超我？你扭头手下，扭头，帮你们再找，帮你们再找，前面扭头，前面扭头，这花里胡哨有一些。哇，这这，请问你还掉吗？目前打了三把团的遗体都没掉。傲雪呢？打的不走啊？没掉。那就好。那两个都中的，不掉就行。都别打，让他中吧。我这寻思，你们为什么会掉呢？那我这破电脑嘎嘎猛，我操！我操，真他妈跑！走，快死了！啊！昨天他们还说我，他说你是不是开了？你就你那破电脑，你还能打游戏，边打游戏边直播，还不卡？操你妈！打火的你妈死了！拉了，调完灵敏度不会玩了。别打了！不上别打！变皮脸了！我操你妈！不上别打！别打！枪头藏疯狂了啊！操你妈！枪头藏人了，枪头藏人了，团队里。找骂的，我操！有个宝贝，开一把，无法追击的。你以为这？这开了一把，过了一关，然后你不说打。我最后一把的。快跑！能多偷一点是一点。我电脑。
他妈的，这在团队里面玩喷子的都是有问题的吧？想说有病你就直说，不用客气，不用改口是吧？遭遇，每次我都抢不到榴弹。欢迎各位帮。还有人，到底有人帮扫票的？翻了哈！完了，好像让人挠了。麻了！他们都打喷子，你更别说团队了。咖啡的，我操吧！我记得以前打 CF 他妈的经常就是三连一扔，你知道吗？翻然后 monkey ball rush ball， 然后道具没了，然后道具没了。欢迎来直播间的兄弟们，麻了，我记得特别清楚，你知道吗？我现在一下一千二。企鹅，你知道以前的老板团队一下两千八。嗯，我们现在一下一千二，都快上了，就没有一秒三了。什么枪这么牛？加一千二，不知道。反正我就觉得以前打过货的时候，就是 Final Ball、Monkey Ball、Rust Ball， 然后道具完了，就那会儿就没有什么对道具这个用的时机啊，这些都东西的理解，你知道吗？然后现在那个团队里边只能扔雷了，以前是可以扔闪的。上把僵尸，上把僵尸有点猛。现在光扔雷都遭不住了。我操，上把僵尸搁这都快进门口了，我操，真鸡巴凶。他就没有平稳的一秒。兄弟惹，哎呀！上把三个僵尸。晃吧晃就晃吧，他还整个屏幕在晃，感觉整个屏幕每秒都在走。礼物上面都不知道随礼，操，哪能进？终于。这终结勾不出来啊！还是挺妙的，我就感觉我随时都要发的。扔的有点问。走了。别火了，你那个后面这个画的角色我还没看呢，你的话现在是企鹅在打的，因为我怕打着打着又掉了。人类我一把没赢过。人类我一把都没。新角色的这个手套像牛仔裤。欢迎不想长大的全员光临直播间。欢迎不想长大的成员。看这画的啥？我这好没有女角色。右边那个打的疯狂跳啊！他有个男的吧，应该是。欢迎，请你喝咖啡点光临直播间。欢迎，请你喝咖啡。卡住一个窗户，卡住一个窗户。我看楼下，我看楼下，我看到。开播了。开播了！快跑！啊！跑！我这边呢。你们，我刚开播。你收到消息啥的？怎么还落后了一个呢？落后不止一个呀。嗯？为啥不把礼包？赶紧划水的十张上车券。那玩意儿跳跳上能不能跑上快点，过了上面还有两把，有人打团队吗？这大哥你把他榴弹呢，我操，真你们在打，我这马上最后一把了，快完了。你叫什么呀？拿榴弹就送了。天墨星光，看过那个撒天墨吗？跳上去啊，大跳嘛，跳跳蹲。三朵小花，这把挂机多。欢迎皮皮猪，你在哪？光临直播间。鬼箭头，鬼箭头。等会儿那个站桥那个地方，小的妈妈看着点。对呀、啊，有两个人看着点。好家伙，有个攻击者。我得懵了，怎么会了？也是。有没有榴弹炮了？后面也没那个玩了，然后他们不是刷枪吗？我这满的，我这满的。走了，事儿刚才打我。我这榴弹满的。别打风扇，后面有人了，别打风扇。完了，划水！快！完了！别着急、啊，划水！我如果放录像的话，那个直播标题是会给你们说轮播的。着急！写着来着。没有，你点开那种录播的，就是它上边显示就是那一只。看你旁边会给你弹出一个历史弹幕，你知道吗？对。然后那个房间的那个右上角，它会显示录像两个字儿。你要是拿手机看，就是在那个弹幕正中间，完了，弹幕正中间会提示那个历史。别掉下来了。
上边的可以回头给帮忙压一下。哎呀，对对，这么多人，一个都没盯到。欢迎球王博尔特光临直播间。我操，你这名儿起的！欢迎球王博尔特，博尔特什么时候踢球了？二楼有个终极啊！我操！你他妈告诉了二楼有，二楼有，还在那在那打。哎，我刚反这个他妈这个沙音是电弧的沙音啊，还他妈转两圈儿。转两圈的吗？欢迎一错，欢迎光临直播间。我操！我以为。我以为开始转是从那个送礼机车开始，原来那哪儿就开始了。完了，我杀不了人了。我冲锋枪一枪都300多滴血了，完犊子了！快走，快走，快走！走了，走了，走了！有没有火？有没有火？留一下子，扔个火！哎 ，AK 玩多了，要了，玩不惯了，烫屁股了都，我操！哎哎，别打板，他妈打板，你妈！打板，谁他妈打的？鸡巴蛇那儿！哎呀，真的，我都说别打板，他妈怎么跳？板碎了啊！哇操，对面怎么都是冲锋枪呀？大文豪凤龙说：“电火我就没打认识。”还那么早 ？M 四算了，真的 M 四。那个开桥那边，他不配。我怎么感觉所有的地方都有人？没抢到，我操！我在开球那儿，我想开来着，结果已经都到位了都。真的，M 四他不配。真的，M 四是个什么垃圾枪？拿榴弹，3连发，我操！吓我一跳，我以为这终结咋跳这么快呢？我操！我最后一个。哥们儿，开门等我一会儿。别开！啊，我每次都这么跟他们说，然后我就被卖了。开门！哎呦我操，还有个人，开吧。好，你们不小心从我开没人拉我啊！说起这个大风机开门这个事件，我就想起了七月啊。不是，什么？没打完呢。每次开门跟我说。我最后一把到大滚筒了。我说我没到，马上到了。然后七月就看着我啊，马上落下来了，啪，那个风机就开了，我还没踩到地呢。都是哥们儿。我刚才从平台上掉下来，不是啊，就是那个，那不是我开的，我好几次我都说不是我开的。有火吗？我有火，有火。人不多呀。我人站在那儿，但我没开啊。反正两次，两次都是这个这样的。我知道那两次，不是我开的呀。人满了。给你打打，给你打打，快跑，快跑！拿手枪往后退，连打连退，连打连退。你们打也不带我。我他妈就剩40滴血了，我都怀疑我能不能撑到。我还剩30滴呢，你40都算上了。你更厉害，你更厉害。等我，有没有剩5滴的？右边一个女鬼，右边一个女鬼干上来了。那体格现在还在游戏里边。是啊。我操！我们手打完枪了，最后一把呢。在这儿呢，快来捡！已经到这个激光阵这里了。快！就是护你，快！哇！球王博尔特说：“老板，大气。”运枪的，突然想起来这是 CF。除了 N94 也不厉害。快走！咖喱不比 N94 好用、哦。我就不用咖喱。别打箱子，给捡一下。下边还有个。别打箱子，别打箱子。打好了，咱们应该能够。和它好不好用是两码事。等最后4秒都是打箱子啊。等我到那儿，我研究。什么副本卖呀？这把枪它就在这里。不行，打那个狙击还扔枪呢，兄弟。他说 F 切换特殊武器。哎呦！然后我就摁着 H 了。我操！别打箱子，别说枪怎么卖，还没出过研究室，不知道以后会不会出。但是我觉得出了也不会比这个咖喱更好用了。啊？在网吧玩的吗？我你妈咋死不了榴弹呢？我感觉我这网吧配置蛮高的，3.0/6.0。我操，完了掉来了，32G内存。
滚你妈打我、啊、游戏都定型了，快走快走，准备开机关了，快走，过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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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打掩护的过来。他的竞技方面也就这些了，然后直播间有人在看吗？这一波身法秀怎么样？我操，家里用一分稳坐。哎呀，我感觉我这波秀爆了，好吧。看看在挑战模式或者是新出的生化追击地图里边，真的，我感觉我这一波已经秀爆了，我操！海瑞的话，枪械就这些，一般几点开播？一般晚上八点到十二点。PP 枪，皮皮枪肯定会，肯定会再出新的，但是老板 CF 留着一会儿最后还要用的。老板 CF 这几个热门枪械就这些了，他再出也是这些。除非他出新枪。其实我还有几把。我这个没有办法改。欢迎黑羽白975光临直播间。我刚那一波走位真的细节拉满，我操，帅的一逼。欢迎比洛青山点光临直播间。真的帅的一逼，好吧。我把这一段我一定要传上去。幽梦光临直播间。幽梦啊，你错过了我的一波天秀，你知道吗？哎呀，把鬼秀麻了那种秀。我操，这103跟 AK 我感觉现在没法比。话语幽梦说，怎么了刚刚？你打习惯 AK 了，你肯定玩不了103呀。这俩单刀不易啊。就是那一波，我跟你说，就是齿轮那一关，你知道吗？我最后一位，榴弹炸死两个，然后跳下去，扭头再炸死一个，然后。我从楼梯上来，屁股后边有绿巨，我就跳到另一个齿轮上，来回左右横跳，我操，我活了！我操，完了！不错，这玩意加成多的，可以可以。我那波录像一定要传上去，我得做出来。再玩锤一锤，太他妈帅！为自己点赞，我打完了。幽梦说：666666。啊、666，我打完了，我打完了，打完退出来试试去。闹吧，傲雪退出来吧。操，今天感觉直播好掉帧啊，各位。啊？你还在游戏中呢吗？退出来了，退出来了。大文豪梦龙说：“殿后多打点伤害加的高。”但是也容易暴毙啊！我也想多打一点。可能刚才一波打到三级真好，入门完了是专业是吧？专业完了是大师，大师完了就传奇了。你看干出来，你熟练的，你熟练这边了？那还早着呢，我去他妈的！他已经很蓝牙傲雪，蓝牙傲雪，而且，对，那个你拉下他呀、啊。对 啊我大文豪不是不是，我让你熟练了一下，我好像没有加上好友啊。傲雪拉一下我，我也单人现在。哎，有的，他拉完你拉我。小敖不是还来吗？是这个意思。没人拉我呀。小敖吃饭去了，先打吧，没事。喂，谁拉我呀？你等一下，别急啊，我这有美女队友好友。这个阡陌金光。来了，逍遥拉你了，人呢？啊？我拉他了，这个号上有他好友。对，等会儿我加我加我加。欢迎安城哥，我听你光临直播间。七月了呀？习惯逍遥，我拉我发邀请了呀。睡不醒的小花说：“现在说话的是七月。”哦，我操！我以为是那，我以为是逍遥呢，没有七月。七月，我拉你了，我加你好友了，同意一下。好，你就开整。经验咋刷？你要刷经验吗？经验我就给你打追击啊，我就愣给你打呀，那还能咋刷呀？要么就是说都没起床，要么就是去小丑挂机，我又不想那么弄。欢迎王福记，小心点，放假时间光临直播间。欢迎王福记，
欢迎一改。这下我在玩你的号呀。讲光临直播间。你要玩吗？鹌鹑哥，我听你说、啊，你在玩我的号吗？我说鹌鹑。啊！又卡卡卡卡卡！哎，我是母体。我没了，调了个设置。欢迎与未染发光临直播间。我没了，你闪退了？啊！别动了，别动了。睡不醒的小蛙说：“这是地狱的审判吧？”我没了，我在没有你的号，我让清欢在玩呢。你要玩吗？欢迎黑山牛妖光临直播间。对，直接顶也行。下午上班。内存条到了，刚才装上了。我内存条到了，刚才装上了。我会起飞吗？你必须起飞，好吧？小蛙说：“修复一下试试。”大文豪梦龙说：“我晕了。”那鹌鹑哥，我听你说，我会起飞吗？你必须起飞。哎，你们看着卡吧，我是疯狂掉帧的感觉。一样呀，我修复一下吧。这他妈太傻逼了，我。鹌鹑哥，我听你说，那我要来玩。哦，不卡。那行。我说我直播间的。那你就直接登你号就行了，没事。进来了，完了，被晕倒了，算了。黑山牛妖说：“跑到清空可以起飞。”我就退出去。飞。谁啊？放弃挣扎吧！他妈四个人。不行了，那我上我自己号了。我修复一下，这太扯了。都咋掉了？几个掉了是吧？太扯了，直接闪退，卡卡卡卡卡，砰就熄灭了。我是刷自己的号，是这么个起飞法啊！行，那我先玩，你上来叫我哈。啊。对你那个号掉了，梦龙，然后我这个号是号主自己登了。鹌鹑哥，我挺他这会儿要自己玩。Okay.今天什么情况呀？就集体掉线呗。哎，行，可能是我你直接上你号一点，我修复一下，这破游戏是咋回事？哎呀，等我他妈这稿费发了，高低得升级一下配置。不知道呀，就一直都闪退，而且是大家一块儿来了没来就退了。我在修复，我试着修复一下吧。哎、我又是鬼，我操！我也是鬼，我人麻了。我傻呀、啊！我都换好汤姆逊了，然后没了，麻了。我也麻了，我修复一下吧。什么东西啊！这是调呀调，欢迎你我距离点光临直播间。哎呦，我刚也卡了一下，我都不敢动弹的都，恐怖！大文豪梦龙说：“黑屏了。”我再修复一下。欢迎 M2 点陈豆豆光临直播间。完成了吧？那四把鬼，我这就完了。大儿子，你打结束了没？大儿子。儿子。啊，这个。他在修复客户端。咋炸了？炸！我们今天掉线了。今天。都他妈掉了！哦，对了，陈欢，我先拉你进队，然后一会儿再拉他。我跟你说个事儿啊。欢迎薛寒，简直太可爱了！光临直播间。要不你带我打会匹配？匹配啥呀、啊？我打战力。欢迎156073538191光临直播间。团队竞技吧，爆破你会感觉我会把你坑哭的。哎，不会的，有我在怎么会输呢？
爱笑也来了，欢迎爱笑。短腿还想跳。我修复。欢迎 MX 撒浪黑光临直播间。感谢爱笑的粉丝荧光棒。啊，刚才那个人又找我说话了。打。请问。等。请问。那个人又找我聊了，他说是。我们今天各种掉线。他跟汤汤也在说。说啥？你说呢？说什么？抖音。闪退。他跟汤汤也在说。粉丝荧光棒。懂我意思了吗？他跟汤汤也在说。他说是，我要换的话，他把这些都解决好。这，我等会儿我忙完，我问他有什么条件吗？感谢爱笑的六六六。感谢爱笑的大气。这修复好慢啊。欢迎城南花已开664574光临直播间。这个破游戏它怎么就这么捞呢？呀，家门口来了都。嗯，这是老寒腿啊。昨天打的那 KD 掉没了。哎，昨天团队的人真挺强的。上来了吗，铁哥？90%了，正修复呢。我修复一下吧，这太捞逼了，我吐了都。霍奇啊，跟你说个事儿。啊？啊？黑山牛妖说：“刚才跟 CFHD， 谁叫你喜欢我呢？”可不是，谁叫我喜欢他？会保卫的事儿。就是刚才有一个抖音人过来找我啊。安春哥，我挺你说，来拉我。好，等一下，刚有一个抖音的人找我，说是想让我去抖音，问我去不去抖音。你都签约了，你还考虑那个东西干嘛？不是我在考虑这个东西。那万一他给的实在太多了呢？哎，他给的你再多，你也不能发展呀，你发展起来你就是200万的违约金。欢迎 SPT 小强人光临直播间。他说他会把这些都弄好，我是不想去，但是我很好奇他会给我什么条件。他也在挖汤汤。听一听条件对吧？先把条件听再说。对。不管去不去。你要说是我签约你八给你20万，你过来签约，我现在就去。欢迎饕餮直播间。你先去抖音看看 ，T 看的人多嘛，别他妈跟那天那个饕餮树说、那个、我上手机看你直播的是安纯。好，好的好的。晚上他妈首榜第一名。好了好了，修复完毕了，来干。钢铁练都练两波了。他妈的。等一下吧，我这他妈不到7个人了，我就不是，咱们现在多少人啊？等他呀，我们现在是6个人，应该是。等会儿我这都破点了。大文豪，那需要你来吗？太难了呀！太难了呀！我操，人数打负了，我靠！我估计等你上线，我们这边4回合也打完了。我正在上。哎呀，这就 GD。第一把刚进来，第一关门都没开，没了。哦，门开了，就剩4个。第一回合门开了，没了。第二回合门开了，跑了一段时间，没了。哎呀，到岩浆那边没了。哦，终于不是鬼了。哎，我也不是鬼了。刚刚2把吗？妈，9滴血，我操！37滴血，哎，我说呢，今天歌声音大。好的好的，上游戏的。我操，小白这号，哎，我调了个设置，人没了。
小白这号好多好多好多键他都改的，我都不知道是哪个。他的展示是 F。不是，我习惯是看地图，然后哦，我按了一下没了。饕餮树说：“卧槽，我感觉好流畅。”不是那什么了，改了，是吧？饕餮树说。哈哈哈哈哈哈！起分啊，起分就是起分。行，等你们俩了啊。睡不醒的小花说：“啥？”散弹枪可以打生化。他说他玩游戏卡，我让他内存条一换，他说感觉好流畅。拿啥枪都能打生化，就是你拿啥枪都能打生化，就是不能断后啥的游戏。啊，我拉下你，拉下球球。打完就好，随便打。拿手枪都行，快来！好了，你们的。等会儿，爱笑，好像。我操！游戏。爱笑，好像车满了。退了。退了。睡不醒的小蛙说：“看地图，我没改了。”改了，改了，你的那个波浪线。饕餮树说：“舒服，舒服，舒服了。”舒服就行了，玩游戏就得舒服。睡不醒的小蛙说：“不是一旁边的那个键吗？”下完我就退，他该骂街了。对，就是那个键，我按了没反应。大文豪梦龙是谁号？我上的。现在是六个人是吧？哎，这样吧，不止六个，那我过去跟货接，然后15803468031光临直播间。咱们是撞一下，能撞上的撞，撞不上就得了。回去你上哪个号啊？睡不醒的小蛙说：“那我的波浪键是啥呀？”你加我，然后波浪键按了没反应。我要大文豪梦龙，听清楚。然后你拉爱笑，然后我们俩拉七月，咱怼一下吧。能怼上就怼，怼不上就打，怎么样？或许你拉我，我拉七月。啊，我已经拉他了，我直接从对局里边找到他了。好。啊，拉我。从对局里边找一下七月。喂，来个人拉我就行，不管是谁，只要死的就行。我还没邀请呢，怎么样？我也不出来，又进来，完了。清欢，你拉爱笑呗。欢迎小雨雨串光临直播间。我们这还差一个呢。我们这现在三个人。个人你们是不把我忘了？傲雪没人拉了。我们那好哎。哦，还有个傲雪。对不起。我磕了，我磕一个，突然感觉哎，多了个人怎么？我的妈！没有，我找傲雪没找到，你知道吗？等等，我帮你打那个熟练度，你觉得？对，小白，我看了半天，傲雪已经喊，傲雪已经喊了。不是傲雪谁拉？我不拉吗？在我这儿，他已经拉了，他已经拉了。啊，来吧，准备倒计时。队长是你谁啊？你啊？队长是我。我来喊。你们俩准备。你来撞，你来。你来喊就你来撞，请喊，请喊，好了没？三二一，走你秒配。现在秒匹都变成秒配了吧？一个意思，一个意思。你想配什么？你不配。配钥匙，您配吗？配几把？能，5块钱两把。两把，这么贵吧？哈哈哈哈。配吗？配几把？哎，撞上了，撞上了。哎，对了，那个，我看一下。球球，感觉怎么样啊？还卡吗？我看你直接就进来了呀。哦，球球现在是自己上号了是吧？对。啊。好爽啊！我操，表情。我你乖乖，我的朋友。差点妈一个就40多分了。我听到了。我听到你的喊声了。就我一个人是鬼呗，我操！那不挺好的？对呀、啊。那你乖乖在哪呢？读错了吗？
我本来不是鬼，他妈进来了被抓了，操！你看，你看，给你的网吧换个内存条吧。刷刷刷刷刷！我这网吧内存都三根几了。榴弹我就不拿了，你们拿去吧，我就抓枪。天末，汤姆逊满级了吗？有些人你们为什么都喜欢用动态的呀？七月，你出来呀，别动呀！没血了。我准星就是一个小红点。我是一个小圈儿。你给压了，你给过来了。没事，我都倒着跑的，不慌。走了，走了。我把间隙都调最低了，然后就是一个小点，那打起来特别顺。你别打火，兄弟们，不好用的。来个人陪我呀！来个老寒腿，这个大文豪，别跑，兄弟们。哎，没捡到榴弹。你下来呀！你不下来你怎么抓我？你别跑呀！你别跑我就下。榴弹不乱用啊！我来了。刷就不打他，他刷就不打他。我他妈没子弹了，加个子弹。还有小红的。上来再打，上来再打。嗯，僵尸。搂他。我也练会儿钢。练。我还不是母体。死了，没有妖姬，来不了了，他们来不了。妖姬的后卡危机没有朋友。我不是在帮你变母体了吗？你正在帮你，看我多努力。回头直接跑，多努力啊！我现在还我刚看到企鹅怎么不在？企鹅上的编的好，他给别人干分组的。别回头，直接跑后边。啊，这个崩1200伤害，真不错。走，不掩护。前面的回头打，你没火焰，你还想抓我啊？你凭什么？就是死刷，又没子弹了，子弹也太快了。走，走是不可能走的。走，咋了？不能放过一丝一毫可以打到鬼的机会，你放心吧。欢迎上天再浪500年光临直播间。机枪换手枪，机枪换手枪，换了，看看有没有人换。开盲盒呢，搁那儿，那一开始就换呀，这个，这该点呀，好家伙。这个地方谁干的啊？不用，我就想着你要是扔一把枪，他冰块下来把枪给你砸住了，你咋办？你难道像 CSGO 那样吸出来吗？欢迎超级棒棒妞光临直播间。来，给枪配个火。怎么这么滑呢？我操！就是下边是石油啊。我以前怎么没觉得滑呢？他妈怎么那么滑？这就是直接的滑。哎，干啥呢？一会儿你再扔，我给你扔鬼堆里边。欢迎芬达的情人光临直播间。坏东西，走了。啊，没着急啊，我暂时好了。走了，谁？七月，干啥呢？七月，没有钢铁，不用算了。七月在浪。注意点右边啊，右边。打我，别看别人了。你他妈三个人在左右交替，跟他们跳踢踏舞一样。女鬼来啊，女鬼！怎么打你一个人、啊？看着右边窗口啊。四个不是三，我是这红的。啊！谁把我枪？啊！你枪呢？你枪不会真被人扔了吧？你肯定是把自己枪扔了，然后把我枪捡了。榴弹压一下。没有啊，我还是汤姆逊啊，我还是散弹枪。我还是我的法马斯啊。别动我，拿手枪也能打。快点，是我的绿巨啊。不行，你就把枪也扔了，你就拿刀划来吧。对啊，刷刷手电度嘛，给他屁股划了一个口，来给他开个眼。我真被
真被搞，兄弟下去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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捡枪的。欢迎西磊 IC 光临直播间。看谁手上拿着白虎的。对，你看看谁拿的 AK。这眼睛就是他，是不是你的吧？哎呦，完了，把你的枪给扔了。哎呦，你可以跳回去看一下。跳回去看一下，我操。有两个。快，我在你们右手边。右手边就我一个。这小手枪躲得有点远。我回去看一下呀。去哪儿看一下？他躲家躲。西磊 IC 说：“这波真的秀。”走了走了走了，快快快！我掉了，去外面看了是吧？没有啊，还笑退出了呀，这显示。啊，他退出了，退出队伍了。服务器卡了，没事，不理他，一会儿再拉你就行。啊，网络波动了吧？这个很正常。对，游戏没掉就没事儿，没看见的。哈哈哈。吓我一跳。喂，下边这个绿胖子。他们挥拳的时候，那不是我速局怪大哥吗？不能加，扔火，扔火，扔火！我没有火，我没有火，不用丢，啥都不用丢。我手雷，我干，我背包没换。要不然谁会拿 AK 的哟？手雷也行，你扔那，他跳的时候，砰就掉下去了。可以，我妈也胖了，我没看到。我觉得我还得捡个榴弹。你们开门我不放，因为我操，我来开我来开，没事你。哎，坏了，正常断后。啊，我说我来开这个门。宝贝又犯了，我榴弹呢？让你捡了去吧，完了，你早说你捡这边那个，我捡那边那个呀。哎呀，完了，那我没榴弹断后呀。我他妈沉浸式断后太沉浸了，朋友，我又掉下去了。清风在我脸上，沉浸式断后，太投入了，我操！请问你一会儿断后吧？啊，行。尝试一下你从未尝试过的业务不太熟练。熟练才得练呢。不熟练才得练的，我没留弹。业务不太熟练啊！哎，刚刚你说你捡左边，我就直接捡右边了。哎呀，咱俩捡的同一个，让别人捡了右边那个，完了。我开门了。开。啊，有人炸了，有人炸了。哎哎，老头儿。哎。哎呦，还好。完了，我听个同行没了。我都没在那，不管了。炸过，我还在找。完了。哎，谁把桶炸了？我给你们交个火吧。清风快跑！一个老寒腿跳下去，还拿了榴弹跳下去了。榴弹不着急啊，这时候就扔什么榴弹？快走，清风，我把咱们被断掉了。不用断了，在这断一下吗？不用，我活了，活了，活了。人妈了，那个榴弹谁？这个桶谁打了呀？你要七万，好吧？我没打。我看见清风在我脸上，我都没开加速追他。你慢点啊，清风还在我上边呢。零四幺五二光临直播间。本来是能把你断下去的，但是你们怎么着？交钱，上面还一万个呢。可以。还有。清风下去就开。开了开了。清风最后一个。我就不破了啊！你们，我操，这么多钢铁了。别在箱子上，别在箱子上。这么多钢铁了，我上不上呀？下边有个钢铁啊！我给钢铁，钢铁掉了，没了，钢铁没了。往前去，别往前去。不想长大的全员说，舒服了。最后面的宝贝儿，欢迎全员。欢迎北哲亚光临直播间。你这每次一来都是舒服了。你再有个傲雪给他收了。我方有情报探测员。你抬头看看我在哪儿。啊，你们让我一个绿，哎，啊，你要绿。清欢的，清欢我都放他两回了，你别说那啥了。炸一下，回头打一下。我放了清欢两回。我为了感谢你的救命之恩，我不得嘚嘚你一下。一个是你喊腿的时候，你正好掉我脸上，我没动你，我那个宝贝追你屁股。太沉浸了。
没有，你就是喊腿掉下来的，还是去头上掉下来的？我上去啊，我这把马刺这子弹一下搂不住。我回来我已经下去了，我下沉了，我都。你到底是谁呀、啊？每次一来都是舒服了，舒服了。然后刚才你喊桶的时候，我在你。我整不会了，你。对，我看见了。啊。不想长大的全员，你能不能发个别的呀？你别每次一来就舒服了，舒服了。睡不醒的小花说：“舒服了。”知道的，我在这打游戏；不知道的，他妈以为我干啥呢？你这一来，舒服了，舒服了。华哥，华哥都是每次走的时候跟你说：“阿娥，你要幸福呀。”欢迎，居然还要光临直播间。我那些人都傻了，你知道吗？我不知道他什么意思。不是这两天华哥还在跟我说，华哥在玩。昨天晚上吓得华哥这么说，阿西，哎，你一定要幸福。我什么都忘了，华哥已经跟我说好几天了。昨天、前天打完爆破团那个排位之后，华哥下了，来直播间。不想长大的全员说，舒服了。你是谁呀、啊？欢迎单身的处男光临直播间。我的枪怎么切呢？欢迎单身的处男。走了走了走。把钢铁抓下去啊！那么钢铁这开技能，这谁顶得住呀、啊？我也打了两枪。不想长大的全员说庆祝。哎呀，你终于换了一句话！哎，谢谢，我成功了。完了，他把一个人吓下去了。这个人他不淡定，不像我这么稳重。大绿胖子把我都吓下来了，还交了多交三发榴弹，我没榴弹了。我操，大绿胖子真能扛，都脸上开了个 G， 你知道吧？人傻了，我炸了他三发榴弹，他在我脸上又开了个。完了，我把榴弹掏出来，滴滴滴。走了走了走了，准备。快，过来在这边。我就不卡了啊！不是，掉不了。你们上飞机啊！我一会儿坐飞机获悉、哎。炸两发，炸两发！哎哎！我操！哎，别卡了！我都要没了！别卡了，这他妈还卡个屁呀、啊！我操！我看左边。欢迎败笔点专坑幽梦直播间。我看中间。别打我！完了。谁的中间？钢铁中间谁开了？开了锤子，再见。真拦不住啊！人麻了，谁给我刚踊跃的说？我看中间。欢迎99996915光临直播间。我说的，怎么了？真拦不住，真拦不住！我一个八加的零在这，他妈打不住呀！太多了。再见，我亲爱的同兵了。真顶不住呀！是谁呀、啊？这人叫谁是谁？爱笑。什么东西？逍遥真的。这儿有一个。这儿有一个 B。我搁这儿开盲盒了是吧？狗爷打我呀！快打我！在哪儿呢？哦，在那儿了，我操！那你升个，再上一放个技能。哎，打死了都！我都搁这儿，都搁这儿刷技能来了是吧？啊，这得加多少分你们？哦，我觉得你这儿可以啊，挺好的。没子弹了。手枪。反正我已经算计了。啊、排着队了，他打我，打我。这也太弱了吧！这，我操！我突然懂得这个地方刷分特别爽了，这个感觉，很舒服的。不是，我刷。你看啊，这个人他妈他灰指甲，灰指甲。你看我这灰指甲都已经传染整个手了，整个手都是黑的。要问怎么办？黑手。马上用甲。哎呦，赶紧打呀！家里那么多挂机的呀。把这个打完，哎、我就可以给小外也打
我就今天任务就完成了，我就不用那么难受了，不然我晚上都睡不着觉。但是有一说一啊，这法马斯真挺难刷的，子弹不够用。他就不能像血战闪探那样吗？子弹少，他就不能像血战闪探那样吗？换个弹叉，好的，换个弹叉，好的，无后座。哎，无限那个血战上野滩，你还不用跑呢，他自己会走。单手操作无敌儿。我操，这爱笑真的有点离谱。哈哈，别跑呀。哎，我就跑，没子弹了，我跑，我这是谁？我觉得都这么离谱的吗？不杀到最后一秒不甘心的，这啥意思？我盯着谁来的？沉默一直在打。啊，拿不着、啊。欢迎绝望的部长光临直播间。几个，我在你旁边，我刚差点就给你挠了。跑你的！但是我没有按攻击键。这不贪不行呀、啊！这法马斯太难刷了呀！感谢我吧，真的，我刚都已经堵你脸了，我没按。不想长大的全都说舒服了。外头全都真的就又舒服了。这个全员你们认识吗？那他叫不想长大的全员。打扰了。哎，怎么又打扰了呀？不想长大的全员说打扰了。请问你在打哪个号？什么名字、啊？我在打那个。不想长大的全员说打扰了。打扰了。不想长大的全员说打扰了。打扰啥呀？不想长大的全员说打扰了。不想长大的全员说，犯人的哄。对啊，我也听不想长大的全员说，但是我还你们有人就能替他听了。不想长大的全员说，舒服了。又舒服了。你们有多少人能听到我说话的？不想长大的全员说，投币。你看这不都能吗？我以为只有我一个人是这种现象，我都不敢说。刚没讲话呀？哦，他一句话也没说。我说了呀，他是重要的时候讲一下，你们在那边跑的时候他就一句话没讲呀。不是，我真的我都到进来我就没听见青蛙说话。我但是我感觉你们都能听见青蛙说话，所以我一句话都不敢说。我得融入你们，不能显得我格格不入。他突然出现了一个人说他听不见青蛙说话，这是骗谁的？然后找到知音了，然后下次来济州光临直播间。这就是 YY 卡了，这么灵性吗？还得融入。我还突然间发现有一个人跟我一样，就跟你考试考了零蛋一样。哎，兔兔，你很伤心，但是你不敢说。哎，突然间你看你同桌也考了零蛋。这分明就是全班都写错答案了，只有两个聪明人。欢迎方凤飞光临直播间。你要笑死我吗？你要退掉退掉。我真的从进来我就没听见说青蛙说话，但是我一看听见你，哎，你那会儿撞车的时候，你好像就听到青蛙说话了。一句话不会说。我特地重新进一下歪歪，看你们几个聪明人。我一句话都不会。哎，我也笑不活了。欢迎防腐剂，小心点。放假时间光临直播间。欢迎防腐剂。咦，我这都。哎，欢别走。哎，我操，这是什么？他要去外给我顶一下去了，我扔吧。没有，我的鼠标慢，你知道吗？转弯没转过来。哎呀，这是啥呀？这是啥呀？直接跳下边这个台阶，然后我就踩着他的头掉下去。完了，我的兄弟们，这人都没了呀！我可不是那么好踩的。我不知道会有留在后面断后。
你是不知道，清辉早上起来把发蜡打多厚，你知道吗？我在那头上可滑了，你知道吗？真滑了，各位。他等于说清欢现在的发型就跟赌神里边的发哥一样，可光滑了。清欢还嚼可巧克力的。他干嘛？他做饭油到头上了吗？欢迎阿月是天使光临直播间。给我开个技能再打死。哎，真的没抓到，这么牛逼！哎，不是我没看这个人啊！欢迎啊，你哥在你后面。哇操，人麻了，不行，我今天这一局人麻了好多次了，兄弟。不是，刚才你在那个那边被我救了一下，我跟在那边那个谁后面还倒了他两下。清官反正把我秀一脸。他妈的，你打死我呀！算了，我自己跳吧。我知道，我看见清官在加零断后，我说哎进了，很快了，我按右键了，哎清官下去了。我底儿我就掉下去了。欢迎感应来中奖的666光临直播间。这回都抓人。完了呀！但是他哎，人没了。我踩着我，他掉下面那一层，我顶了下他的脚脑袋，我就没了。他摸了，我也摸了。哎，九博，我能抓人吧？哎，给打了一个，怎么说？我好像闪现了。哎，谁打我？哎、谁打我、哎？完了，各位，完了！钢铁真的一身之敌，我操！这没抓到，这个钢铁这么没抓到，他面前的一个人，狗跟狗叫什么？我们组队里边。最经典的嘲讽语就是你在搞叫什么？你在搞叫什么、啊？大蓝。我像那个狗。大蓝，你在搞叫什么？这句话的流传者是从锦鲤那流传出来的。大蓝，你在搞叫什么？我操！我后面我得报本儿。我得报本儿。光临直播间。我一看头顶有一个，你别投入了，你怎么又断后断投入了呀？这个地方它真的很魔性，你知道吗？太沉浸了，你用个僵尸弄下去，你就很有成就感，你沉浸进去，无法自拔。你逃了过一劫，你能逃过两劫吗？尤其是我玩加特林的时候，你知道吧？你这一梭子不打完，你就好像什么事儿没做，你就必须给他打完。等他打完已经来不及了。欢迎小邪君光临直播间。我投一个谁给我喂的榴弹呀、啊、我记住你了，就是我妈的都喂到嘴里了，结果嘴里边妈的断个后把嘴断没了，你等一下。哎呦，以后他妈断后我都不用看一眼，我操！你等我好不好？等，你等我跑过去，我给你抓门去。妈的，我开门！你都开门去了？我一抬头一看，警官上面在上面，刚好落我脑袋上面。哎，巧了，警官，你这刚好落我脑袋上面，你知道吗？他上线落我脑袋上了，我抓没抓到。在那个门那儿，你知道吗？我想我现在下去就是机会，结果你看见我了。我看头顶有个蓝点儿，知道吗？抬头一看，看到这个猎鹰，哎！我第一时间就知道行，那我觉得还有戏。然后我就直接垫了一下右左键，兄弟们，右键太慢了。我当时其实应该接着踩他头上的，和他保持同步的频率，这样抓不到。哎，这个僵尸人类跳僵尸头上，僵尸还能跳吗？不能，但是他摇了摇头，把我甩下去。然后他不走，我的报本儿，完了，撞头了。哎，我就挠了一个，我就挠了俩，我操，我死了，可惜了，秒号，可惜了，没事，没了，已经没了。怎么还有大力剧呢？这是大力剧，怎么 K 了个人头呀？啊，过来我。K 了人头还是 K 的是谁的？傲雪的。我丢榴弹，我刚好无所谓。巨人直接给他锤爆头了。哎，你就看一下这个第一、第二、第三，哎，
这他妈到底是饭碗啊？绿色阳光，欢迎直播间。是不一样啊。你们别喷战箱子上的，和他们没关系，好吧？我上去抓了个人，哈。我看着你上来抓的。我跳上去了，抓了四个，和他站在箱上有什么关系啊？你看我踩他吗？死子啊！我最后一个被挠的。对呀、啊，我跳上去抓的，哎、和他踩箱子有什么关系啊？这是谁呀、啊？哎，笑。就是。我此生必睡周树人，这不是爱笑吗？来，给你感受一下我沉浸式断后。我溜了，门一开我就不跑了。这不是爱笑吗？别走了，别走了，算算算，别走了，别走了。所谓沉浸式断后，就是天空连着一梭子打不完，我舍不得走。就我记得12:30的时候，你好像都说在起床开播，对对对，不，幽默11点多就来我直播间了。他醒了，他也不开播。11点多，我那时候刚拿不到，拿我的榴弹也拿不着。我眼睛一睁，你知道吗？出去洗了一把脸，我就开播了。洗漱完毕，开始干活。师傅，你每天起来有事儿吗？没事你就开播玩呗，反正你也睁着眼，晚上你该累还是累，没什么区别。有个人有想法，兄弟，有梦想家，各位。啊！蓝腿，我操！这我都没打到他，他自己跳了。点到了，谁点我？我呀，上去了的，大梦想家，你落了各位。我跟你说，你只要换了妖姬，这边就会关注你。怎么样？这个烦的慌，完了，空了。他们进来好慢。你想想，你平时都怎么关注的我，我就怎么关注你，都是互相的。哎，你们的绿皮大炮过期了吗？大文豪梦龙说变后小心被挠。我很小心的啊、嗯、我还有一个月呢，你看打完这令我就可以玩我的号了。球球不是自己在玩吗、啊、欢迎深刻光临直播间。我今天的工作安排的满满的，这个号打完然后呢就换号给小外打。还有爱笑这两天在家先放一边。将军放弃吧，你攻不了朕说不去看今天主播这么漂亮都不饿了。幽默，我这个卖声音大吗？爱笑如果不玩了，我就上传号给他打，然后给小外打个战令。哎，工作有点满呀。啊，几个？嗯，那个加威什么时候到呀？不炸吧？不炸就是。不知道呀，那封面也没上，加威也没有，我也挺烦的。对，可能月底吧，可能或者下个月，我觉得可能下个月概念大一点。这也能给炸呀？他跑得太慢了，他那会儿我看那会儿在那个那边打转呢，找不到路了，迷茫了，还正推车呢的，所以我赶紧喊他，因为他还是慢了一步。哎呦呦呦，这人慢，这人慢，走，不电好，不可能，不可能，再见。哎，没事，我再帮帮你，快快快，哎，怎么还跳了一个呀？跳了个板再跳过来，兄弟。那板一般不都是会出来的吗？我往右歪了一下。打板，别打板了，求你了。
哎，点不到他，我干。这是，这哥们真顽强，我真是。大爪了，我这。啊，这都上去了。进来，快进来，快进来，快进来，没时间了。进来，进来，进来。再讲封面什么时候？这不是暗笑吗？这不是清欢吗？干嘛呀？我的头。哎，青蛙怎么被抓的？不是给你断过来了吗？他自己跳的。那没事的，不是你断没断的问题。不是，青蛙的腿你还用怀疑吗？你可以先信任他的腿。哎、我给爱笑断的在那里原地打转，好吧？原地打转，然后泼到你脸上，好吧？他那个有时候你在他过了岩浆之后，你给他打死，他就在脸上复活了。他没过岩浆的吧？我过了岩浆，然后岩浆已经烧完了。我挠你了。我觉得那个判定好像就是岩浆烧完了之后，他就会在你脸上复活。他只要进了房门，然后岩浆也烧完了，就在那复活。对。我人弄麻了那个时候。上把我上把也是有人断，给我断。我错了，我错了，我没子弹，加子弹。不是，带我箱一会儿。哇操，这我麻了呀！打下管道，打下管道。地让你麻。哎，打不死我，打不死我的只会让我变得更加强大。哎，你干嘛榴弹还不死？完了，你妈榴弹不死有点尴尬。啊！那两发的。补一发，补一发，补一发，补的好。不死坐地再补一发。欢迎 PS 树寂寞火光临直播间。废话。大胆。都是好兄弟，对不对？大胆。这话怎么这么熟呢？这话不是小韩吗？大胆。哎笑，别爱笑，爱笑，再见，爱笑。这火怎么这么猛啊？哎呦，我老了，爱笑直接被断死了，好吧，跳都跳不上来。我没死，我没过来。哇，一个清欢，一个爱笑，我全都搞下去了。你以为搞还有我们？还真没人。搞还有我们，会有前，还会有无数的同志前赴后继。就，完成我们未来的任务。就，没有，上边没人了。对，上边真的没人了。你打死一个我，都给我打死！共产主义万岁！哎，是谁卡风扇的？有人卡风扇啊！最后一秒再走啊，兄弟们！哎，他又跳下来了。这个人不会是爱笑吧？啊，没有！哎，被炸死了！好家伙！我也给了一发榴弹。我开门啊！我操！我操！好几个一发榴弹，很重要。我留了两发开门用的。太棒了呀！欢欢呀，打你两次了。啊！我没榴弹了，我跑了。有点多。还有三发，爱笑呀，你挺会呀，那肯定的呀，饭后流达人，这榴弹直接就硬塞，我干，饭后流达人了解一下，对，溜了，我操，我拿到第一个榴弹，谁呀，跳下去给我断下去了，没错，正是在下，这又是谁呀、啊？我看两个钢铁，我就开着就掉下去了，没有自己人，好吧，走了。有自己人，我就准备掏油弹了。别着急开，开吧。哎，这个别炸了，别炸了，炸那个钢铁跟妖姬，各位，哎，妖姬炸，完喽，他计划喽，不用炸。我的妖姬是阴气合成啊，老妖姬了，看不见你啊！我操，这个人，
哈哈哈哈 bug 对啊，这个 bug 类似于这个起重机那个 bug， 我日妈，我抓的他嘎嘎，我早知道下去多抓一个了吧。我也抓过那个地方，是吧？早知道我下去多抓一个人了，这真浪费时间。快下来，快下来，兄弟！喜欢我给你上了个马甲紫色。呀，哎，这真不错啊！什么玩意儿？紫色的，那不是粉色的吗？你色盲是吧？这不是紫色的吗？那是粉色的。谁他妈紫色的？你要给清欢上紫马，我跟你说，明天江澈回来，江澈都懵了。什么情况？我频道怎么没了？频道好像不是我的吧？电池都坏了，我成汽车了。能。